通常赴日旅游的大家都会帮亲朋好友代购日本的感冒药。药妆店中最热销的品牌总是会放在显眼处，但市面上的感冒药琳琅满目，到底买哪款才不会踩雷呢？今天就为大家介绍在台湾或日本皆有名气的感冒药，要赴日旅游的大家赶快笔记起来，买回家囤货了。但切记，无论是何种药品，都请不要与别的药混住一起吃哦。今天我整理了5家日本感冒药国民品牌推出的感冒药，共7款。希望这篇分享对在大家该选择哪种感冒药这方面更有方向。了解日本感冒药医药品分类。第1类医药品，需由药师说明注意事项。如果有副作用，可能会影响健康与正常作息等风险，因此必须要跟药师咨询后再进行购买。第2类医药品，需提供医药成分以及会引起哪些副作用，药局内需有药师才能贩售，而这类商品也是大家到日本买最多的类型，例如止痛药及感冒药等等。第3类医药品，法规较宽松，风险较低，不需提供医药成分，网络也能贩售。它不绕文稿入岛 A 百宝能黄金 A， 这款根本就是日本感冒药的标志之一，想到日本感冒药都会想到大正制药，而帕布绕润系列拥有半个世纪以上的历史，根据大众的不同需求，不断的开发能够更迅速见效的感冒药。这款感冒药最好是在出现感冒症状时尽早服用会比较有效哦。有效对应感冒引起10种症状：发烧、头痛、流鼻水、鼻塞、打喷嚏、咽喉痛、咳嗽、卡痰、关节痛、肌肉痛。内含有台湾胃和可成分2氢可待因，属于鸦片类止咳药，因此不建议没有咨询过药师就给未满6岁儿童使用。商品资讯参考官网。第2类医药品参考价格不含税。日本比价使用方法及用量参考：一天服用3次，尽量于进食后30分钟内配水服用。15岁以上1次3粒，12至14岁1次2粒，未满12岁不宜使用。15岁以上1次1包，11至14岁1次2/3包，7至10岁1次2/1包，3至6岁1次1/3包，1至2岁1次1/4包，未满1岁不宜使用。未满12岁的场合，请向医生咨询后再酌量使用。我本人使用评价：我每到换季就会开始感冒，而每次感冒都水深火热，刚好我又不爱看医生，就爱吃成药，不要学。4月中去冲绳时买一款回家试试，就买这款，刚好在做活动的大正制药百宝能黄金 A 药粉。虽然我没有及早服用，已经在感冒的最巅峰才服用，但每当我不舒服头痛时，服用1包，过大概半个小时就真的舒缓很多很多。虽然我觉得药粉超苦，吃完1包我都要再配1颗糖果，那时还不知道有定状的，哈哈哈。不过我个人觉得药粉的药效会比较迅速及显著，因为我本人使用过，所以认真推荐，真的是有效的哦。帕布绕润 S Suki 止闷，中文名称百宝能 S 止咳药。这是介绍第2款大正制药的感冒药，但这款主打止咳、止痰、气管扩张，而且药本身是软胶囊，软胶囊里头是液体状。商品资讯参考官网。第2类医药品参考价格不含税。日本比价使用方法及用量参考：一天服用3次，
尽量于进食后30分钟内配水服用。15岁以上一次2颗，8至14岁一次1颗，未满8岁不宜使用。未满12岁的场合，请向医生咨询后再酌量使用。我的亲友小毒使用评价，这家一直是大厂牌，听说许多的家庭备用药都是用这家，所以觉得值得信任。但我觉得要买就要买24颗的，因为我感冒时老是咳嗽，痰也很多。虽然用过很有效，但我觉得12颗的不太够。第13共欣入乳 A 睾入岛 EX 中文名称。第13共欣露露 A 黄金 EX 综合感冒药。欣露露 A 黄金 EX 综合感冒药跟上面第一个介绍的大正制药百宝能黄金 A 定药粉一直都是大家去日本最主要购买的2种感冒药，而露露从1951年开始贩售到现今，已有60年以上的历史，是一款一直守护住家庭健康的感冒药，有效对应感冒引起的11种症状：流鼻水、鼻塞、咳嗽、痰、喉咙痛、发烧、发冷、头痛、打喷嚏、关节痛、肌肉酸痛。内含有台湾胃和可成分2氢可待因，属于鸦片类止咳药，因此不建议没有咨询过药师就给未满6岁儿童使用。商品资讯参考官网。第2类医药品参考价格不含税。45定 PTP 包装日本比价使用方法及用量参考。一天服用3次，尽量于进食后30分钟内服用。15岁以上一次3定，11至14岁一次2定，7至10岁一次1定，未满7岁不宜服用。15岁以上一次1包，11至15岁一次2/3包，7至11岁一次1/3包，未满7岁不宜使用。未满12岁的场合，请向医生咨询后再酌量使用。我的亲友 Masaki 使用评价，这款是日本女星有村架纯代言的哟。看过电影《垫底辣妹》后，就很喜欢她清纯的形象。我觉得跟大正制药百宝能黄金 A 药粉其实功效差不多，都很迅速，但大正制药百宝能黄金 A 药粉的部分比较苦，我比较喜欢第13共欣露露 A 黄金 EX 综合感冒药，也难怪大正制药跟第13共可以名列日本感冒药的国民品牌，因为都很厉害啊。两者都是口碑很不错的感冒药哟。日本家庭都用这2家大品牌。第13共乳乳阿塔库库 X 第13共露露 Attack 颗粒药粉，这款也是综合感冒药，针对各种感冒症状都能舒缓，但这款主要是针对发烧时不舒服的症状，未满15岁勿使用，且勿连续食用5天以上。商品资讯参考官网。第2类医药品参考价格不含税，日本比价。使用方法及用量参考。一天服用3次，尽量于进食后30分钟内配水服用。15岁以上一次2定，未满15岁请不要服用。15岁以上一次1包，未满15岁请不要使用。日本网友使用评价总和。露露 Attack 在治疗一般常见的感冒症状很有效，一直找不到有效的感冒药，可以尝试看看。但如果成为 Amazon 会员，在 Amazon 买会划算很多哦。佐藤制药组讨纳瑞尼 S 中文名称 Standard Hini。我对日本国民品牌佐藤制药的印象，无疑就是那2只小象了。童年记忆中，经过药局时，都会有这2只小象形状的大娃娃摆在店门口，而这款 Standard Hini 打喷嚏、鼻子过敏的流鼻水、
鼻塞缓和，鼻炎改善，就是一款针对急性或过敏鼻炎出现症状用的医药，而且佐藤制药是使用会在未被溶解的外层及到了肠子那边才会被溶解的内核双重的构造所组成，所以一天只吃一颗也不会没有效果。商品资讯参考官网。第二类医药品参考价格不含税。日本比价使用方法及用量参考：一天服用1至2次，15岁以上1次一定，未满15岁请不要服用。我本人使用评价：小编我鼻子常常过敏，有轻微鼻窦炎，尤其是感冒都好了，但我鼻子还要1-2个月才会比较安分，所以我症状比较严重，还会影响到我一直前咳嗽的时候会服用1颗，超省。个人觉得效果还不错。到目前为止使用过专治鼻子的药品中，除了医生开给我治疗鼻窦炎的喷剂之外，用到 Stanley S 还没有换过其他药品。但如果用到更厉害的，我会分享的，哈哈哈。SUTECU 他们家出很多种针对不同症状的医药，例如鼻炎症状、喉咙痛症状、发烧症状等等的。但这款是可以舒缓感冒时各种症状的一款综合感冒药，是目前市面上贩卖感冒药当中效果最好的等级哦，有效对应感冒引起的11种症状：喉咙痛、发烧、咳嗽、流鼻水、鼻塞、痰、关节痛、肌肉酸痛、打喷嚏、发冷、头痛。请严守使用方法及用量，例如未满15岁请不要服用。商品资讯参考官网。第二类医药品参考价格不含税。日本比价使用方法及用量参考：一天服用3次，尽量于进食后30分钟内配水服用。15岁以上1次2定，未满15岁请不要服用。请严守使用方法及用量。日本网友使用评价总和，据说是目前市面上贩卖综合感冒药当中效果最好的等级，推荐给重感冒的人。在重感冒的时候才分得出跟一般综合感冒药的差别。龙角散中文名称：龙角散在台湾跟日本都家喻户晓，且有200多年的历史。我本以为它只是喉咙保健品，结果上了官网一看，发现它竟然是医药品。龙角散具有清喉、润喉、止咳及舒缓常常咳嗽等功效。最方便的是可直接服用，不必配水，且药效迅速，想配水当然也 OK， 有效对应喉咙不适诸症状。过度使用喉咙或嗓子、吸烟、饮酒引起的喉咙不适、感冒引起的喉咙肿痛、气候干燥时有痰、喉咙发炎等等症状皆可舒缓。商品资讯参考官网。第三类医药品参考价格不含税。日本比价使用方法及用量参考：已附赠的小汤匙约0.3 g。一天服用3至6次，15岁以上1次1匙，11至15岁1次2/3匙，8至11岁1次2/1匙，5至8岁1次1/3匙，3至5岁1次4/1匙，1至3岁1次5/1匙，3个月至1岁1次10/1匙，未满3个月请不要服用。日本网友使用评价总和，